印度全国党派大会讨论中印冲突，莫迪一句话暴露了专题，中印最新动态。中印加勒万河谷冲突事件后，印度专题这两天的舆论很不冷静，各党派都向莫迪政府发难。莫迪领导的人民党与最大反对党国大党一直在就此事打口水仗，直到当地时间6月19日下午5:30左右，莫迪主持召开中印边界问题全国党派大会。印度斯坦时报报道称，印度约20个党派受邀参加此会，包括国大党主席索尼亚、甘地、国民大会党主席沙拉德帕瓦尔、马哈拉施特拉邦首席部长乌德贾夫塔克雷、西孟加拉邦首席部长马马塔班纳吉、特伦甘纳邦首席部长钱德拉切卡尔拉奥和比哈尔邦首席部长尼利什库马尔、印度国防部长拉杰纳斯辛格、内政部长阿米特沙阿、外交部长苏杰生、财政部长尼尔马拉西塔拉曼和卫生家庭福利部部长贾盖特普拉喀什纳达也参加了会议。 Thumbnail V Iranle Click to Wire Original 全党派是凭会议图源。近日印度不过，据今日印度消息，尽管政府消息人士称没有排除任何党派的意图，但在会议前夕，小党派平民党 AAP 和全国人民党 RJD 却表示他们没有被邀请。平民党领导人抨击政府傲慢，全国人民党负责人也在推特上质问政府，这在会议开始前就给其蒙上了一层阴影，而随后开的大会又因莫迪一据中国没有闯入印度边境暴露真相而遭到一些民族情绪高涨的印度人的抨击与嘲讽。综合印度斯坦时报、新德里电视台等印度媒体报道，会议上包括国大党在内的反对党要求政府对边境局势保持透明，并猛烈抨击政府对此事的处理。最大反对党国大党主席索尼亚·甘地质疑政府的情报工作，事实上即使到了最后阶段，我们仍然对这场危机的许多关键方面一无所知，政府不定期接收我们边界的卫星图片吗？我们的外部情报机构没有报告过沿着实控线有任何不寻常的活动吗？军事情报部门没有向政府发出警告吗？政府认为这是情报工作的失败吗？ Thumbnail Villainlo Why Click to Wire Original 索尼亚·甘地又甘地说，国大党和整个反对派团结地站在国防部队一边，准备做出任何牺牲，以确保他们做好战斗准备。不过在会议上，印度国防部长拉杰纳斯辛格 Rajov Singh 说没有情报失误。今日印度指出，尽管莫迪政府与中方进行了沟通，但一些反对派领导人仍然计划增加边境冲突。此外，有不少党派表示支持政府，称应该给中国传递一个印度很团结的信息。德里阿卡利党纳，Shinal Akali Do 代表说，现在不是质疑对这种情况的处理的时候。印度支持总理，让我们向中国传递一个信息，我们与总理站在一起。印度基层国大党 TMC 领导人表示全力支持政府，全党派会议对国家来说是一个好消息，这表明我们团结在印度人的身后。印度首席部长伊斯贾根·莫罕雷迪 YSJ 巴嘎那么 can ready
试图夸莫迪，多亏了总理，印度在全球的声誉提高了。他在世界各地建立了重要的战略伙伴关系，你是我们的力量。夸莫迪还不忘给中国泼脏水，称中国试图破坏印度的稳定。尽管党派们竭力想要表现出团结，但莫迪后来一句话引发的争议，瞬间让这些努力破功了。莫迪在各党派之后总结发言，说了一些诸如国家对我们的士兵有极大的信心，我想向我们的士兵保证整个国家都和他们在一起之类的话，被印媒评价为没什么实质性内容。但是在部分名人带头煽动反华情绪下，莫迪一据他们，中国既没有闯入我国边境，也没有占领任何哨所，我们20个士兵殉职，立刻点燃了很多印度人的怒火。 Some nine feeling only click to fire war reading L 莫迪他们，中国既没有闯入我国边境，也没有占领任何哨所。视频截图，中国外交部19日已经详细介绍中印加勒万河谷冲突事件来龙去脉，是印度试图单方面改变边境管控现状，跨越实控线蓄意挑衅，甚至暴力攻击中方前往线的交涉的官兵，进而引发激烈肢体冲突，造成人员伤亡。但是印度外交部13日发表的声明却试图扭曲真相，声称是中方试图单方面改变边境管控现状。莫迪19日的这句话相当于暴露真相，承认了中国外交部的说法，打脸了自家外交部。这话引起了印度一些敌视中国人士的